处修法，敦促修法，尊重生命，尊重生命，保护动物，保护动物，重罚弃养，重罚弃养，敦促修法，敦促修法。好，谢谢，感谢哈，有北部的或是南部的朋友哈，来参与这次那个12月8号的一个全国受文记的一个会前会议哈，尤其特别感谢那个北部的黄泰山哦，发起这个社会运动的部分黄泰山大哥先生哈，那请他来跟各位来报告哈。各位我们台中市的好朋友啊，各位台中市民啊，我们这里有一群啊非常的让人感动的年轻人，那他们为什么每个礼拜顶着大太阳要在这里办活动呢？因为我们台湾对待动物、对待生命，我们还是一个落后的国家。我们的政府每一年杀掉10万多只的狗，13年来一共杀掉104万只的狗。那这么样的一个情形，其实在国际上是一个恶名，是一个臭名，是一个很不好的形象，表示我们是一个野蛮的社会。所以这一群年轻人，他们愿意放弃他们的假期，顶着大太阳在这里宣传，在这里宣导，主要就是希望说我们这个社会能够更尊重人类以外的生命，能够更尊重这个其他流夫生活在我们都市空间的这些流浪动物，那让我们的社会进入一个更文明、更先进，而不是一个野蛮，不是一个像我们看到对岸的杀狗之狗，看到韩国的杀狗之狗抗议。事实上，我们回过头来想想看看台湾自己，事实上也好不到哪里去。所以我们希望我们的社会进步，我们希望我们的国家能够挤进先进国家的行列。我们必须要更尊重其他的生命，也是啊，我们这么多年轻人这么辛苦，每个礼拜来这里做宣传，我想啊，我们各位市民应该给这群年轻人一个鼓励，也希望大家啊能够把这样的观念能够不断的扩散下去，谢谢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呼一下口号哈，尊重生命，保护动物，保护动物，尊重生命，尊重生命，保护动物，保护动物。我想我们希望我们每一个人的包容力，我们心里的包容力能够大一点，不要看到一只狗、一只猫，我们就受不了，我们心里面藏不下、容不下一粒沙，这样的一个狭窄的心态，是我们对我们台湾社会一个非常大的障碍。我们对其他动物没办法包容，对人也会没办法包容，所以我们台湾的家庭暴力会这么严重，我们整个社会也会充满了暴力的气息，这个跟我们对待其他动物、其他生命的态度是有关的。我们希望这个社会能够和谐，就要从我们对待动物的态度做起。如果我们没办法包容一只猫、一只狗，那我们如何期待我们这个社会能够和谐呢？所以我们希望台湾社会能朝向和谐的方向去走。最后我们来问口号哈，我们要和谐社会，我们就一定要尊重生命哈。和谐社会，和谐社会，尊重生命，尊重生命，和谐社会，和谐社会，尊重生命，尊重生命。